中三普通学术华文单元一，你我不孤单。放学后，我和伟华比赛，看谁先跑到学校的后门。到了那里，我们看到一个又矮又瘦的男生被一个身材高大的男生推倒在地上。那不是班上的大友和永明吗？陈老师快来，这里有人打架。伟华看永明要打大友，赶紧大声喊道。陈老师是训导主任，永明一听到有人喊陈老师，马上溜走了。我和伟华赶紧跑了过去，只见大友一脸苍白地缩在树下，身体瑟瑟发抖。我把手搭在大友的肩膀上，安抚他的情绪。过了一会儿，伟华见大友的情绪渐渐平复了，便开口问道，你和永明不是死党吗？他怎么会欺负你？大友犹豫了一下，难过地说，他发现我是网络游戏的高手，才故意接近我的。他三番五次以朋友的名义利用我，逼我把游戏里收集到的装备给他。我不肯，他怎么可以这样对待你？我很同情大友，暗暗下定决心要帮助他。那天晚上，我打电话给伟华，大友整天都在玩网络游戏，没有什么朋友。他这样很不健康，我们得想办法帮帮他。我们商量后，决定约他在假期时和我们参加一些活动，让他多认识些朋友，减少上网的时间。伟华兴致勃勃，挂了电话，马上就动手筹划。第二天一早，我们迫不及待地去找大友。大友，假期快到了，为了让假期过得更充实，我和伟华列了一个假期活动清单，想邀约你一起参加，好吗？我盯着大友说道。看大友犹豫不决，伟华立刻亮出活动清单，说道，你看，这是我们精心安排的活动，我们还打算邀请其他同学加入，错过会后悔的。伟华说完后，对我眨了眨眼。我向伟华点了点头，赶紧接着说，是啊，大友，明年就中四了，再不趁这个假期一起出去玩，中学毕业后机会就更少了。大友沉默了一会儿，终于开口了，谢谢你们，难得你们不嫌弃我，我当然要加入。太好了，我和伟华忍不住击掌欢呼，希望有了我们的陪伴，大友从此不再孤单。生词朗读：苍白、瑟瑟、安抚、死党、逼、筹划、嫌弃。词语教学：中三普通学术华文单元一，你我不孤单。苍白，解释，白而略微发青，灰白。搭配，脸色苍白。例句一，他被吓得脸色苍白，全身发抖。二，他生病了，脸色看起来非常苍白。瑟瑟，解释，形容颤抖的样子。搭配，瑟瑟发抖。例句一，那个小孩独自在家，看到门外有个人影就吓得瑟瑟发抖。安抚，解释，安慰、抚慰。搭配，安抚灾民，安抚人心。例句一，那位同学看起来很不开心，老师走过去安抚他的情绪。死党，解释，由于交情深厚结成的集体。例句一，他们是死党，从小一起长大，做什么事都在一起，感情非常好。B， 解释，强迫、威胁。例句一，歹徒用枪指着店员，逼他把店里的钱都交出来。二，他不喜欢音乐，可是妈妈却天天逼他练琴。筹划，解释，筹措计划，为了一件事的开始而做准备。搭配，筹划活动。例句一，教师节快到了，同学们正在筹划教师节的庆祝活动。嫌弃，解释，厌恶而不愿意接近。例句一，这虽然不是什么贵重的礼物，但是却是我亲手做的，
希望你不要嫌弃。二，同学们看他穿得破破烂烂，都嫌弃他，不愿和他做朋友。